新的一天，米娜的视频继续和大家见面了。米娜打了热水给孩子们洗漱，她也在慢慢教哈米德如何才是正确的洗漱方式。小哈也是进步得很快，洗脸的方式越来越像样了。他甚至把自己凌乱的头发也洗一下，不然可能会吸引母鸡在他头上下蛋。兄弟俩洗得很干净，米娜把洗完的水倒出去。早上的温度还是有点低的，远处的雪山标志着冬天还没有过去。哈米德回来还知道用纸巾擦脸，小手也一起擦干净，他们就等着早餐开动了。萨米对妈妈说，他今天的胃口很好，他可以吃更多的早餐，可能是昨天干活太累了，消耗了不少能量，今天都要补回来。说到干活，有人认为米娜太狠心，昨天让萨米干那么重的活。其实这是萨米自动要求干活，再者肯干活是一件好事。一些人认为孩子不应该做事，他们自以为把孩子保护得很好，可是孩子长大了，总有管不着的时候，以后什么活都不会做，这是对孩子更大的伤害。小编见识过，上了大学还不会打水，让妈妈过来帮他，这只是一个长大的婴儿罢了。有了洗衣机，米娜也是解放了双手，孩子们每天的脏衣服就可以自动洗干净。小哈有模有样将衣服晾晒上，这个晾衣架还是很实用的。小哈还知道该怎么晒衣服，长的衣服就晒在上面，短的就晾在底部。孩子们都表现得很棒，能陪着妈妈一起干活，让他们感到很开心。米娜把衣服晾晒好，牛奶也热好了。萨米也有悄悄话要和妈妈说，这是一个腼腆的孩子，他想吃到更多的食物，但又感觉有点不好意思。得到妈妈的肯定答复后，他更加卖力地做事，把餐布摊开，等待美味的早餐。对于孩子食物吃多吃少的问题，总有人觉得米娜偏心，孩子提出要求，他都会尽量的满足，不管是萨米还是哈米德。只是有时可能比较忙，没有照顾得那么周全，一个这么大的家庭想要做到面面俱到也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但在食物的问题上，米娜已经摆脱了食不果腹的日子，只要孩子想吃，她是不会限制的。孩子们都喜欢将面饼撕碎后放进牛奶中，泡软后的饼吃起来更香。帕里亚还没有醒来，不然他也会要求吃一份。哈米德永远是这个家庭中的喜剧演员，他总能做出一些滑稽的动作，让人看着就好笑。米娜也是满足了萨米的请求，给他多打了一点牛奶。孩子们都在长身体，
就应该多吃一些。孩子们的早餐吃得很香。哈米德问萨米，为什么他面前的饼都没有了？萨米说他自己吃完了。这几个孩子的食量都是非常大的。吃完早餐，米娜把面饼屑丢给大鹅，由他们来捡点剩饭，就不会造成食物的浪费。外面传来了敲门声，米娜去开门，是皮亚过来上班了。今天他请来一位焊工，一起将金属柱子焊接上去。这几天哈米德都不来开门了，他失去了打结糖果的乐趣。只有萨阿迪会配合他，每次打结都会给出一颗糖果。这个焊工是个新人，不是以前那个。皮亚拿着尺子，将金属柱子量好尺寸，然后要切割开来。一个柱子不需要这么长，他们会切割成几根来使用。米娜把工作交给工人，自己还要打理一下家里的动物，先给山羊喂一点草料。大鹅开启了疯狂下蛋模式，米娜每天都能收获几个蛋，然后给大鹅留了几个作种，一次性不能把蛋全部拿走，要给他们留点念想，不然对方会认为在这里下蛋不安全，下次就会躲在某个角落里下蛋。米娜检查了一下母鸡孵蛋情况，当然它们不可能那么快就孵化小鹅出来。一般来说，鸡蛋孵化要21天，鹅蛋要30天，所以我们稍安勿躁，静静地等待鹅宝宝的诞生。母鸡也适应了代孕妈妈的身份，正在认真地趴在鹅蛋上，给它们提供必要的温度。至于母鸡的食物，米娜第一天就给它们准备上了。自己花钱买来的母鸡肯定要好好爱护。